哎呀，光我直接玩命哈！我操，刚才没开始录，这刚开始录的。你看。哎呀，这个反正家子厉害啊！我真佩服他。真找死！我操他娘的！没子了。行了行了，拿来飞大一点就行了。嗯。他一通招那个人家，我一下把他试了就。走累累的。听着到车好点哈。对慢点啊，这是。他胆量真大，我操！一下把他试了就你干什么的？打方向那么可倒，真是丑。在啥方向上去行？他就在这助力啊。可如果他你不试了，在个路上试，一气不试压了。这我们超不过去了，亲，你看了吗？再慢点，再慢点。我这玩意儿好几手。哎呀我哪这么些货？我操！他就是车载了，肯定是车载了。哎呀，再加个媳妇儿哈。哎呀，我回去把录像我拷给你哈。嗯。最牛真如此啊！哎呀，发王笑，回去发王笑，操，他真是啊，太牛了，太牛了我操！你什么就是这？我操他的！哎呀，我操！这个警察他不敢赢嘛，那个他再告他，再告他呢，你告死他呢？我不去，他个车太长了。哦。不行啊，告死他。他就不要再抽呢。后边跟一群了。后边跟一起看热闹的。真看见那儿的。我再要报他。还告他吧？还告？你看人他妈的胆量大啊！那什么是？到下面口去，下面口车上那个车拉的太近了。哪的车？我看是 M。挂上了这个花姐嘛？真挂上了。这会儿挂上了。真找死我操这个家伙！那这个车警察抽不过去，他咋个能法咱抽过去了？硬告他呢？哎，那也是他出不去，他在高速路上他在这路口也，他不管他总有个地方下去吧。那警察就跟他后边一种了，也不用抽他。咱花儿好几手了。关键这个警察要不行，这警察不是奔驰，要把其他车过去了。奔驰。他不可能了，他把车推冲了，你知道吧？哎。一会儿拉住他，是不是带你看看？带大赔对去。他不敢强行抽。再把他拉来去吧，我操他这他给切了。行了，这过去了。过不去，没门儿。他怎么从车上过去了？哎呀，我这录了他300多钟了。哎呀，真是厉害！哇，他这会儿这么。我这会儿钱不足的事。滴水钱啊，真滴水钱。那石头还是一样的啊，就是90来公里。哦，跑90啊！我头疼，我说吧，还早告他，我说他讲，我说我车就开了。我太高。回去火车等我看一次啊。对，这说这不要脸了。看着有看着这个车来了，有意思了。哎，他是不是长途过去了啊？那车这还最近的贴了边儿。我操，他一进那个车你看着啊？哎呀，我操，真他妈的牛逼！我操，我说厉害哈！一会儿他追咱追下，他追看看啊，看他怎么走他。哎，他就说奔闯卡了是。闯卡，我操，闯卡的，哎呀，那闯这是警察正常什么后边人应该。哎呦，这个后差不多。我操，你看前面那个车才8分，这就不能过，你得高着呢。过上了这个花姐嘛。这个山路。哎呀，是俺说这个警察也不能长年份。你在前边拦了个大车的，咵骑这样子就行了。他在前面没法拦呢。这回车后我也过去了，差点刚在上面。啊，就是的。我们也不敢过，你敢过？
那叫野板是陆地啥来着？陆地进京这是吧？不是。哎，这会儿你上眼了，你会上脸呢。他不敢。不行。在这边给咱别让他抢，这边给在这儿录像还没录完嘞，怎么抓了他哈？抓不住，他除非是搞什么。神经病啊！他妈的！活动车型这开着。下来肯定打他一顿，我跟你说吧，非打他不行。那啥是都是类似的都是些从这儿。录音没编队的。编队的。找死他！他是编队的吧？他这关键是怎么着？你弄住他以后啊，他这车怎么就不放他了？再打他一顿，不放他问题啊！你罚款就了不得。你可气死他了。我不让装车了，1000多钱，我操！你请来吧。哎呀，后边说不说了？都在看眼头呢。站到后边录，哎呀，后边都得车了。这开大车的技术不错。技术不错呢，我要去扶他。开这么长的车在上面忽悠忽悠这个挖头的，这个车也把他刮上了。他这个就当活干了。对，当活干开的。哎呦。他不会什么机器，我操！他不敢闹的。跳错，这车太长了。太长了，他不是一过去头里不办。厉害。牛角。后边的车这个队队，那后边还打上都立队了呢。队长来回的话，他这事情过去，过不去。这个车岂不是多了又？